昨天下午，在台南一间公庙前，来自新北还有彰化的2个进香团，因为停车纠纷引发了冲突，其中呢还有人是持枪对空鸣了好几枪，引发现场民众的恐慌。警方经过好几个小时的追踪，终于是找到了这把模拟枪。来听一下警方的说法：进出庙方时，因停车细节发生口角。 起获模拟枪1支，子弹3发，持刀申警的柔性犯嫌，一遭查捕到案。这把模拟枪呢，经过鉴定，虽然说没有杀伤力，而且枪管未通，但是可以做出这个声光效果。不过呢，因为没有跟这个警察机关的报备所以还是违法了。警方呢，在昨天带回了60几个人回去侦讯，其中呢移送了13个人，而且当下呢，因为他们开枪了之后觉得会把事情闹大，所以是把这个枪支交给另外的成员，让他带去下一个要绕境的城市。也因为这个过程，所以呢，让警方花费了一点时间来追寻这个枪支。 昨天呢，在现场还有个小插曲，有民众呢是录下整个冲突的过程，PO上网之后，有网友发现，其中呢有一个捡纸箱的阿北在现场非常的镇定，不管呢旁边的这个警察都已经在喷辣椒水了，有人拿着这个长棍在斗殴，但是呢他还是很镇定的在捡他的纸箱。有网友笑称说，这样的阿北才是真的见过大风大浪的人。